而这一次的端午连续假期呢，台南涌入大量的观光人潮，没有想到热门景点国华友爱新商圈却在三天之内是四度停电，那么店家生意是大受影响了。台电也查出呢，原来就是因为民宿跟店家用电量过高导致了跳电，在经过抢修之后，今天接近中午才终于恢复用电。一早营业就没电，店里闷热又有点暗，就算煎台上的霸丸看起来软 Q 又美味，客人就是不上门。人客吃可能当作是收店嘛，没人要入来吃，没人要入来吃，我爱上路啊，搁暗嘛。没电可用，饮料店也像半歇业，一切作业只能手动，连发票都无法开。那我们现在没办法开发票哦，不好意思，出餐很不方便，点餐也很不方便。晚一点开门的业者更惨，连大门都进不去。停电来的真不是时候。台南市国华友爱新商圈端午连假涌入大量游客，就在假期第二天下午突然停电，第三天还停两次，第四天一早又不来电。像这种天气又没有冷气怎么办？就我们就出来走一走，就出来吹外面的风。对。店家生意大受影响，纷纷抱怨无预警停电，原因竟然是因为游客爆量。咱这个家民宿靠近，哈，啊，甲咱这个店家马拢全开，啊，超限使用。这两天那个负载，因为假日负载比较重。台电员工牺牲假期赶工维修，终于在连假最后一天上午恢复正常供电。我们把变压器换最大，分到最大，然后把那个负载都分割到最均衡了。老板有电了吗？有电了哦。台电保证不再跳电，但端午连续假期只剩最后半天，跳电造成的损失，店家也只能自己承担。记者SNG小组台南报道。